很难理解今天。我们曾经有国无防，有海无关，华人与狗不得入内。那挂在公园门口的木牌，从深深的刺痛中国四万万同胞的心肝。好漂亮！中华民族五千年的文明。啊？什么？你是外国的吗？我。少年朋友们，我是深圳的。你是否知道什么叫鸦片？什么？听不懂我的普通话吗？什么叫租界？我说的标准啊？标不标准？为什么叫标准？不标准。水师为什么庚子年遭八？还要大量赔款，你是明明揪的声音，一船的经营流向一方的深渊，异乡的毒品。你们在这表演什么？跳舞？中国的红馆，唱歌。土地的山高，为什么要被割取？让刀叉送到侵略者的嘴边，主权是地盘。表演什么？要受践踏。我来纪念碑下他就这样读看石块浮雕说话把风云再现文武的说话不是跳舞辛亥革命的春雷太吵了听不懂了就是历史我像外国人吗我像外国人吗啊在哪里啊纪念碑下到我要上台了我说你说我上外国人上哪里啊历史将艰难地走着走了100多年小猫会的软件削不平地主阶级的旗杆砍不断外国炮舰的钢缆于是孙中山提出三大政策将历史的曙光和希望交给南传懂得了过去就会理解今天今天的晨曦来自昨夜的黑暗来加油我们的幸福是前辈的忧患那么未来呢时代的重任将扛在我们双肩其实你说了半天我都听不懂我听不懂你说什么我就不懂啊不想好吧啊听不懂太吵了看来你不是中国人啊看来你不是中国人说心里话谁是他的对好厉害，加油，拜拜。